我在这里休息了快1个小时，一瓶冰水全部喝完。现在太阳到山的后边了，我要出发了。我再走10公里就到如美镇了。现在就是变凉快了嘛，然后我就计划再走10公里到如美镇。明天的话，直接爬到这个绝巴山崖口上，山顶上住。绝巴村就不住了。我最前边那个高山就是绝巴山，可以看见之字形的盘山路。我又发现近路了，顺着这叫牦牛道，底下也有人的脚印。通过看鞋底的鞋印，穿的应该是老北京布鞋。别看现在是在西藏，当地这个村民还是喜欢穿老北京布鞋。下边就是公路，就这么从这里下去。就从这个土路下来，然后这里有个牌子写的叫茶坝村。前边的弯道太多了，感觉弯弯绕绕很费时间。我就是贪心的走到河底试试有没有捷径。好几处荆棘以后，走到这个路上了，特别泥泞啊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走，感觉像是个错误的路。我在河底艰难地走了很久，发现越来越不好走。正当我迷茫的时候，发现前边不远有一群牛，好像不是牦牛吧，黄牛。不知道怎么走，我就看牛躲到这边了，我就走这边吧。这么走吗？啊，我发现跟着牛走是好走啊。有桥不走，专走乱石滩，就是这么任性，就这么任性。又拐上公路了，弯道，我要找个近路吧，找个近路看看怎么走。这里吧，这应该是近路吧。从这个近路直接下去，我看到底下公路了，我是真的厉害了。哎呀！弯道抄的差不多了，现在没有特别陡的坡了。现在距离如美镇还有6公里吧，该抄的近路都已经抄完了，现在没有近路了，就是6公里的公路走到如美镇。这路也太危险了，路边全是落石呀，赶紧走。下午起风的时候掉石头是最频繁的时候。又到了一个村子，日瓦村。到了这个日瓦村，能看见前面正在修一个大坝。这个大坝如果投入使用的话，这条公路估计都要被淹掉吧，抄近路也没法抄了。像底下的这些植物、庄稼都要被淹掉的。刚才问了一下路边的那个修车的摊位，那个老板，他说还有5公里吧，现在算还有4公里，还有4公里到那个如美镇。我之前可能算错了，算是川上线上最难的一段之一了吧。不行了，走不动了。目测应该还有3公里吧。又看了一下地图，还有3.5公里。一天当中最后的几公里真是要命呀！3.5公里我能走1个多小时吧。如果是早晨的3.5公里的话，不到1个小时。绝望了，这连个露营的地方都没有，只能继续往前走。尤其是工地附近，你根本没法找露营的地方，全是车。安全第一，预防为主。没有平的地方呀，除了公路就是工地的地方。左边的山上挂了好多经幡，可能是人们祈福吧，因为到了这个比较凶险的澜沧江了。刚才在日瓦村看到的那个不是大坝，山坡上修的一个工程吧，感觉也是在修隧道，不知道是干什么的隧道。累了，就在这个转弯的地方。现在我就是席地而坐呀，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真的累得一点劲儿没了，然后整个肩膀都特别疼。太阳已经落山了，现在天开始黑了。刚才还有晚霞，现在都没了。那个公路上的车现在都是开着灯。我还有2.4公里吧，到如美镇。2.4公里怎么办呢？摸黑走了只能。其实下午不应该赶路的，就应该住在那个如美村的，哪怕是如美村后边那个日瓦村也行呀。
给自己逼上绝路了啊！哎呀，好烦呐！搭车是不可能搭车的，我怎么可能搭车呢？刚才有个车问我要不要坐车，我才不坐呢。现在我要站起来走，我就先走2公里，2公里轻松。有时候人要做到随遇而安，也并非易事呀，还要取决于外部有没有让你随遇而安的环境。比方说我现在累得根本走不动了，虽然我有这个全套的露营装备，但是没有空间呀。这个护栏外边下边就是澜沧江湄公河，左侧就是陡峭的山体。哎呀，前边亮灯的地方就是如美了。如美我来过，还是10年前吧。胜利在望，胜利在望啊！如美镇到如美了，我一点也走不动了，双脚巨疼，感觉脚底都起泡了。哎呀，我的脚也不容易。游客集散中心已经废了，然后那个大门关得挺严实，这边不知道谁给扒开了。有人说我就说我吧，我也没办法了，我就想找个平地，反正这里也没人，现在什么都看不见。这个就是我的营地，休息了，朋友们。露营环境等明天天亮再拍吧。摸黑搭好帐篷，哎，什么都不想做，就想躺着，脚都磨了泡了。明天的计划又要搁浅了，明天可能要去那个教授客栈休息了，走10公里吧。今天的计划还是挺失败的，多走了7、8公里路，结果脚磨了泡。外边现在风特别大，这里是处在这个澜沧江岸边嘛，在一个峡谷里边。现在外边的风声就跟那个魔鬼来了一样。但是我因为在这个游客中心这个建筑这个门前嘛，它有这个墙挡一下，但是外边的那个风的声音呀，哎呀，特别大。